感觉2个月都没得了，都下狗了，下小狗了。感觉时间好短哦。现在是晚上的快7点了，下小狗了，2个狗都还没足月，我感觉可能就1-2个月的样子。等下搞个衣服来给它垫起嘛，不然。我在房间里面，我听着它在叫，我就来找。都不知道它下小狗。它还要下小狗，所以它不想动。昨天晚上下了2只，过了1晚上，看一下，今天是有几只了？生了1只小白狗。啊？下了几只？6只，生了1只小白狗，哇！小黄狗。到底几只啊7只，1只黄狗，1只白狗，还有1只黑狗。哇塞，那么大一窝啊，直接是不得了哦！这个，别看了，这个狗是今年几月份？2、3月份，2月份抓来的吧？你看现在有这么多小狗，太不得了了。8月份的时候它才那个的，现在才10月份，它就2个月就下了。1、2、3，都没足月呀，一大多。拿来我看一下。3、4。黑豹，我们看一下你的儿子跟女儿嘛，他在吃奶奶。黄黄本来也可以生崽的，娃还没生崽，它公的。这么多，到底是几只啊？黑豹7只。7只啊，这只最好看，我觉得生的像那个宠物狗一样。那我看一下你，不好意思。最萌了这只小狗。哎呦，对不起啊。果然我就说生黑的多。就跟全部跟妈妈一样，这个咋品种那么差距那么大嘞？好像跟之前的养的跳跳一样的。跳跳。到底是几只？我看一下。7只，1、2、3。对，才看到6只啊。5、6、7。哦，7只。不好意思啊。好，你安心的睡觉吧。我喜欢这一只小狗。我喜欢白的和这种黄的。白的我不喜欢，我喜欢这个。有5只都是黑巴拉区的，黑巴拉丘的。就是他们都是黑巴拉丘。在吃奶奶。反正我喜欢这一只狗。这个颜色。走了，快点，走了。哇，希望生只小狗。太没想到了，那么小的一只狗居然下了7只。我想的最多3、4只，结果整这么多。走，现在去帮忙去了。